倒霉的松鼠被猎鹰当成目标，这让松鼠慌得一逼。它可是知道猎鹰的可怕，一旦被猎鹰给盯上，将很难逃脱。猎鹰调整位置后，便全速俯冲向松鼠，松鼠赶紧逃回洞穴，只有这样才有一丝生存机会。不料猎鹰比想象中的快，松鼠实在没了办法，只好选择跳下树。但松鼠还是没法甩掉猎鹰。就在猎鹰要抓住松鼠的时候，不料松鼠逃回了洞穴。另一边的猎鹰也在捕猎野兔，虽然野兔体型比猎鹰大，但野兔还是处于劣势。猎鹰没有抓住野兔脑袋，这导致野兔有挣扎机会。野兔凭借体型优势挣脱了束缚，猎鹰立马调整位置再发起攻击。不料野兔这次直接跑到了树底下，这让猎鹰的速度派不上用场了。不死心的猎鹰还想上去抓捕，结果还没靠近野兔，便已逃到别的位置。猎鹰实在没了办法，只好放弃了捕猎。